问题不大。不见老哥因看了丹峰翻新老车的视频后，感觉做工还不错，随后将它跑了40几万公里，发家致富12代老皇冠送来，全车内外升级，从这样翻新成这样。我们简单检查下车况，外观到处爆漆，伤痕累累，发动机波箱漏油胶套老化，一个老化磨损严重。接下来看我们如何让它重返巅峰状态。废话不多说，开拆。不知道是什么不明液体渗入地毯棉，一股焦味，通通更换。内饰等待升级黑色，紧接着拆卸漏油发动机处理。六公主请下车。六公主内部没问题，处理漏油，更换老化胶圈，重新密封就 OK 了。请我们内科师傅把把脉。黄色野猫，只有它知道。Oh my girl, don't let me alone. All my fans, 洗刷干净，更换原厂胶圈。 beautiful world, don't lie to me. 拆空底盘装甲整备， Don't let me alone. 一边拆土特产一边吊。后桥也拆散翻新。底盘件能用的进行清洗翻新，清洗底盘装甲整备。装甲对底盘起到防腐蚀生锈效果，整备前后对比，清洗底盘件翻新。我们的宗旨是能用的底盘件，坚决不换翻新就 OK 了。上干冰去污，干冰除了贵，全是优点。排气管上激光除锈，翻新前后对比，翻新成这种效果。屏幕前的董事长觉得怎么样？螺丝也要翻新，接下来底盘件回装，空腔注蜡，防止生锈腐蚀。方向机防尘套老化进水，导致方向机异响，进行维修。六公主与车身合体。接下来爆漆翻新环节，开裂旧漆铲掉，钣金修复坑洼漆面，上鹦鹉环氧机防止生锈开裂，在全车打磨平面，上中涂底漆，再次打磨平面。细磨平面，可以进无尘漆房上色漆了。这可不是一般的油漆，这是巴斯夫鹦鹉进口油漆，分3层去完成。第2层鹦鹉色漆，最后上 PC40抗划痕清漆，使漆面更加光滑光亮。烘烤让漆面更加坚硬抗划痕，这样闪闪发亮的镜面效果，屏幕前的董事长喜欢了。崭新出炉了，门板也是一样的操作。身邊車輛飛過，街裏路人走過，交
和，剩下都是我跟你。接下来清洗内饰隔音安排。空调系统拆散清洗，才能彻底清除异味。骨架上激光除锈翻新，整备前后对比。门板回装，内饰回装。门板内外都要做隔音，降低行驶噪音。整备完一定要做硬内释放，让胶套恢复最佳状态，这样胶套也耐用，开得也舒服。释放胶套恢复。四轮定位也是至关重要的，恢复原厂数据。精准原厂数据调试。全车进行抛光，漆面必须达到镜面效果。全车临水测试漏水，颠簸路段测试扎实底盘，长途直线试跑测试。户外检查漆面，漆面必须达到镜面效果。上正片。